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子雍健康频道。在前面几期临证经验分享的视频当中呢，我们学习了外感病、咳喘、失眠和头痛等病症。今天这一期视频呢，我们一起来看几个案例，把我们视频里学到的内容呢，放到具体的生活场景里，重新感受一下。另外呢，这也是我们第一次进行案例的学习。关于案例的学习呢，我多啰嗦几句。对于我们线上通过视频来学习的朋友来说呢，因为临床实践的机会很少，所以呢，学习案例可能是最接近临床的实践方式了。案例的价值呢，是深化、活化与延展我们学到的知识，与我们之前学习的大规模系统性的知识不同，案例里的知识呢都是零散的。然而呢，我个人的学习经验告诉我，那些大规模学习的知识很容易呢被大规模的遗忘。相反呢，那些零星的、有着闪光点的知识呢，即使过去了很长时间，依然呢记得很清楚。有这样一种感觉的原因，是因为呢，很多知识我们都是通过死记硬背呢记住的。这种记住的知识呢，如果没有后续的强化呢，很快呢就会变得模糊起来。那么这些知识何时才能真正被记住呢？答案呢，就是我们用过之后。比如我读大学的时候呢，我学习过麻黄夹竹汤这张方子，但是呢，从来都没有机会用到它。所以呢，慢慢的，虽然我还记得这个方子的名字，治疗外感寒湿的功效，但是呢，关于它的其他方面，像是组成、剂量、什么情况下该使用，我已经完全不记得了。结果呢，是在2016年的夏天吧，我去杭州参加培训，出差期间呢，去附近玩了一趟。坐出租车回酒店的时候呢，出租车里的空调呢很冷，当时呢就觉得很凉快，全身呢很舒服。结果回到酒店之后呢，睡了一晚上，第二天呢，两条小腿就起了疹子了，特别痒，红红的。疹子头上呢还有透明的小米粒一样的水珠子。回家之后呢，连着2周，自己用祛湿药怎么治也治不好。在我特别无奈的时候呢，我突然想起了这张方子，结果就是呢，我只用了半副药，两条小腿就不痒了。一副药喝完之后呢，病就完全好了。这个案例呢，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从那以后呢，麻黄夹竹汤这张方子不再是死记硬背的知识点了。我们会发现呢，在不同的场景下呢，遇到外感寒湿，只要符合寒湿为主，皮肤上呢有瘙痒、疹子的情况呢，不管是不是在暑天，都可以用这个方子。再比如呢，2022年底，国内呢疫情放开之后呢，最严重的时候，我呢通过网上诊疗的方式呢，给大约50多位发烧的朋友呢提供了诊治服务。虽然呢大部分人开的都是小青龙汤，但是呢我记得其中有相当一部分人呢使用的就是我们中药常用方剂里介绍的霍普夏灵汤的原方。那个时候呢是冬天，但呢那些患者身体里呢都有明显的湿邪，外感热病，湿邪为主，同时呢还有点小热，这样呢就可以使用霍普夏灵汤了。实际上呢，这个药的效果也是很让人满意的，基本上呢喝上2-3副药，病就好了。就是说呢，通过体会具体的案例，我们呢可以深入了解呢某张方子的关键要点，从而呢深化对这张方子的理解。有了这些深入的理解之后呢，当我们在生活中使用这些方子的时候呢，我们的思路呢就会变得更加的灵活和多样化。把治暑湿的方子呢用来治疗冬天的外感热病，同样呢也有很好的效果。我们呢常常说要把知识呢学活，那么怎么样才能做到把知识学活呢？
最好的学习方法呢，就是亲自上手尝试，这样呢，你才能真正的感受到这些知识的重要性，自己亲身的使用过，才能呢掌握的更加灵活，更加的熟练。我们在视频线上学习，亲自呢实践的机会就很少，所以呢，最接近实践的学习方法就是阅读议案。通过阅读议案呢，我们可以学习其他人的实践经验，这样呢，不仅能够深化和活化我们的知识，而且呢，还能拓展我们的认知。接下来，我们就先来看2个外感热病的案例，看看麻杏石甘汤这张方子呢，在临床上到底是怎么用的。我们在说外感热病的时候呢，重点介绍了3张方子：麻黄汤、麻杏石甘汤和三仁汤。其中呢，麻黄汤和三仁汤，或者说霍普夏岭汤的案例呢，我们在前面介绍中药常用方剂的时候呢，都说过。咱们今天呢，就重点来聊聊麻杏石甘汤该怎么用。毕竟呢，这个方子是治疗外感热病最常用也是最有效的一个方子。我们先看一位女同学，倪家某，女，11岁，2024年3月呢过来看诊，外感发热呢4天，最高的时候38.7度，当下呢有咳嗽、口干、大便干燥、舌结红、舌苔白厚，脉象右冲管滑缩，左冲呢滑缩，既往呢容易有高热、晕厥。这位患者呢外感发热不是高热，而且呢身体内有湿迹象，治法呢应当是清解肺热和坚固的呢化湿消食。我给开的方剂呢就是麻杏石甘汤加味，生麻黄呢9克，生石膏12克，杏仁9克，生甘草6克，炒鸡内金6克，陈皮6克，焦三泻9克。后开了3剂。上面的方子呢，患者拿回去以后服用了1副之后呢，烧就退了，3副药都喝了之后呢，咳嗽也慢慢的消除了，病情痊愈。这位小同学呢11岁，过去经常发烧，严重的时候呢烧到40度左右，容易呢出现惊厥。这次呢烧得倒不算太厉害，最高呢38度多，但是呢咳嗽有4、5天了，吃了一些中成药也不见好转。见面看的时候呢，脉象上的热势呢很明显，热的方向呢一个是2冲部，第2个呢是右关部。这是热邪在表，在肺的表现，皆有一些实际的脉象，和舌象的情况呢也基本上吻合的。因为呢热邪并不重，所以呢麻杏石甘的用量得用得很轻，9克就足够了。再加上鸡内金、陈皮、焦三泻这些消食行气的药，一剂一退，病呢马上就好了。不过呢，像这位女同学经常发烧，身体里呢通常是有一些长期存在的问题。这些问题呢，在外感热病已经起来的时候呢，往往是会被掩盖住的，看不清楚。所以呢，通常呢会建议这样的小朋友呢，在外感病好了之后呢，再连续的看几次，把身体调好了，就不用这样反反复复的外感了。但是呢，有的时候呢，家长呢会因为各种原因，有些时候呢是没时间，有的呢是不重视，也有的呢是怕麻烦，只要烧一退呢就不当回事儿了。这位小朋友家长就是这样的，他的结果呢就是孩子每年呢都会发烧3、5次，体质呢变得很糟糕。这一点呢我们要引以为戒。现在呢我们讲的是麻杏石甘汤的小剂量用法。那么我们再来看看一个严重一点的案例。患者张海某呢，男，28岁，2024年呢9月过来就诊。患者呢因为外感发热，体温呢已经升至39度3了，出现了严重的咽痛、头昏沉、无力、轻微的恶寒、舌体胖、舌结红、起芒刺、舌苔呢厚，而且呢略黄。脉象呢也是右冲管滑缩，左冲呢滑缩。这位患者呢身体平常就阳气不足，现在呢外感热邪上攻，
我们应该呢从风热清洁，然后呢同样给的麻杏石甘汤加味。当时我给的治疗方剂是生麻黄12克，生石膏呢36克，杏仁呢12克，生甘草呢10克，苍术10克，桔梗10克，蒲公英呢20克。剂量呢是3剂，嘱咐他呢当晚服1剂，第二天呢再服1剂。患者第3天反馈呢，他第2天呢体温已经正常了，而且精神呢好转了不少，仅仅感觉呢也好疼痛的厉害。后来呢，我给配了桔梗甘草、代茶饮作为善后。这个小伙子呢，28岁，外感发烧呢超过了39度，恶寒呢很轻，但热象明显，嗓子疼得厉害，这是典型的呢风热感冒。这种情况下呢，就需要用重剂的麻杏石甘，尽快呢把在表的热邪给清掉。需要注意的是呢，这个小伙子呢舌头胖大，既往身体里的湿邪比较明显，所以呢单从清热会有一些问题，容易让湿邪凝滞。所以呢，在麻杏石甘里面，我又加了点苍术，帮着燥湿。从效果上看呢，也是2副药，烧就退了。和刚才的小朋友相比呢，这个小伙子身上的热邪呢，明显要更重。所以我们去清热的时候，生石膏的量呢，可以加重到麻黄的3倍。但是呢，石膏毕竟是石头，偏于凝滞，这种湿邪偏重的时候呢，用起来呢会有点顾虑，所以呢会配合蒲公英了来进行清热，在清热的同时呢有散的作用。最后呢，因为嗓子疼得厉害，所以呢加上了桔梗配合甘草呢，组成桔梗甘草汤来缓解咽痛。后面呢热退了之后呢，只剩下嗓子疼，单用甘草和桔梗呢，基本1-2服就好多了。通过这2个案例，我们可以发现呢，麻杏石甘汤的应用场景，就像我们前面说的那样，外感热病，热象呢明显，没有恶寒，或者是呢恶寒很轻，有汗，不是干烧，舌头红，右冲脉呢滑弱就可以用。无论是低烧37、8度，还是高烧39、40度，都能用。无论是热邪在表，如嗓子疼，还是呢热邪在里，咳嗽也能用。只不过呢，用麻杏石甘汤的时候呢，往往呢需要针对患者的具体情况做一些加减。有湿积就需要消湿化积，有湿邪呢就需要燥湿化湿。如果方子用的得当呢，普通的外感热病呢，通常1-2副药就能退烧。下面呢，我们再来看看，如果咳嗽已经开始了，应该怎么治？我们说人生败毒散的时候呢，说过一个小朋友气虚咳嗽，那是败毒散的经典用法。临床上呢，但凡遇到这种小朋友反复咳嗽的情况呢，就可以考虑参考那个案例呢来进行处理。接下来呢，我们再看一个自己的咳嗽案例，就是这几天的事情。国庆节的时候呢，我请了年休，自己呢做了攻略，带着媳妇儿孩子呢去山西呢玩了一趟。第3天呢，爬五台山下来之后呢，自己感觉呢有点疲乏，而且呢身体里边有点燥热，所以呢晚饭的时候接着喝了2罐冰啤酒，喝完之后呢不燥了也不热了，但是呢肚子里开始不舒服了。第2天早上起来之后呢，浑身没劲儿，但是呢还是硬撑着继续陪孩子和家人呢出去玩。结果呢就是在看勇敢石窟的时候呢，连续受凉就开始咳嗽了，还没有缓过劲儿来，又坐了3个多小时的长途车呢，车上的空调温度呢开得很低。这次呢在受凉之后呢，咳嗽一下子就加重了，肚子呢还一直觉得胀，自己摸了一下右关脉，滑象非常明显，而且呢很有力，舌苔呢也很厚，这是痰湿加热控制脾胃的表现。所以呢，我用了藿香正气和那个平胃散，在药店呢买了这2个药之后吃了1天，但这个时候呢，激烈的劳累和一些情绪波动呢，对正气的消耗呢已经相当严重。
同时呢，因为一再受寒，外邪的势力呢又比较猛，所以吃完药咳嗽一点也没见好转，而且呢胸口呢又闷又疼，感觉气管都快要炸裂开了，痰呢也变成了黄色的浓痰。这个时候呢，说明肺脏里头的痰热已经很明显了，需要呢用大剂量的清热化痰药才行。自己又去药店买了一盒呢羚羊清肺丸，吃了2颗，又喝了1碗小米粥，然后呢在床上躺了一天，出了一身的汗。在醒过来的时候，嗽就已经明显减轻了，胸闷也缓解了不少，痰的颜色呢也从黄变成了清晰痰，而且呢容易咳出来了。这样吃药休息，然后乖乖的在酒店里待了2天，身体呢就基本上恢复了，只是呢偶尔咳一下。这一次的咳嗽呢比较严重，但是呢如果治疗得当呢，还是能够在较短的时间内缓解的。通过这次经历呢，我们可以学到一些经验。首先，第一条就是正气是不是中主，可以直接影响到疾病发展的形势，也就是病史。这次的生病呢，邪气在短短1-2天时间里呢，能迅速的进入肺脏，跟正气不足呢，关系是很大的。首先呢，我已经45岁了，和25岁的时候呢，已经有很大的区别了。25岁的时候感受了寒邪，基本上都能被拦在体表，要进肺脏可没那么容易。就像上面说的那个28岁的小伙子，外邪入侵后会发烧、喉咙痛，但邪气呢都在表面。但等到40-50岁之后，邪气可能就会直接进入肺脏，开始咳嗽了。当然呢，也不只是年纪的原因。出去玩这几天呢，天天爬山，中午吃不上饭，夜里几天的劳累呢，对气的消耗呢也比较多。再加上呢，自己就作死，也喝了2瓶冰啤酒，对阳气的打击呢也很厉害。这些因素呢加在一起，就会让正气呢本来就不太足的身体呢再次受到打击，因此呢病情会迅速的发展。接下来，但是正气不足，其实并不会出现这么严重的咳嗽，不断加强的邪气呢才是生病的直接原因。从第一天的2瓶冰镇啤酒开始，到第2天再次被空调吹，寒邪的势力越来越强，以至于用了藿香、苏叶之类的常规的解表药呢，完全拦不住寒邪的进攻势头，寒邪迅速的入里化热，就变成了痰热邪气了。同时呢，这次感受寒邪还犯了一个忌讳，就是所谓的形寒寒饮则伤肺。我们在肺脏那一期视频上呢说过，喝冷饮加吹空调就是经典的伤肺气行为。再往下呢，治咳嗽的时候，驱邪通常呢比止咳更重要。所谓的止咳一般是指的就是理肺剂，在这个案例里面呢，理肺剂只用了2个，或者就是桔梗和止咳，而清热药呢和化痰药用了很多，而且用量呢都重得多。就像我们在咳嗽如何治疗那期视频里说的那样，咳嗽本质上呢就是身体驱邪外出的反应。那现在邪气的势力强，而正气相对不足，用药的时候呢，就更需要帮助身体尽快的把邪气赶走，这呢才是当下的治本方法。当然了，如果邪气的势力小，而正气亏虚更明显，那个时候呢，就要以扶正和调理肺气为主，去邪为辅了。把我这个案例和拜斗散的案例放在一起对比呢，相信我们会对去邪和扶正有更深的理解。最后呢，在外感病的治疗过程当中呢，休息和保暖呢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常说呢，真正能治愈疾病的，并不是医生和药物，而是患者自己，是他体内的正气。当外感病发生的时候，正气和邪气在进行着一场激烈的战斗。如果呢我们不注意，仍然到处吹空调，那么疾病呢就会变得更加严重。这就是传说中的猪队友行为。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做呢？应该做的就是多休息，节省点力气，就等于呢支持正气了。
同时呢，也一定要注意保暖，不要频繁的感冒。最好呢，就像病历中说的那样，在床上躺下，盖好被子，好好的睡上一觉。睡觉呢是恢复活力的最好方法。关于咳嗽呢，我们就先讲到这儿。最后呢，我们再看一个哮喘案例。这位患者呢，今年56岁，哮喘有10几年了。过去1年呢，因为哮喘住过2次医院，他的呼吸的声音呢就比较粗。如果再多走几步呢，活动活动，就能听见明显的喘气声音了。今年7月初的时候，第一次来这里看诊的时候呢，2个手的脉象呢，满满的都是痰湿象，就是那种软软的乳象和黏糊糊的滑象结合在一起的脉象。身上呢有这么多痰湿，出现哮喘呢，可以理解了。问题是呢，这么多痰湿是从哪里来的呢？治病只是一部分，更重要的是呢，找出患者生病的根本原因，帮他解决了这些问题，病呢才能真正的治好。通过问诊呢，我们发现这位老爷子呢，饮食习惯呢很不好，容易生痰湿的几个点呢，他都占了。他喜欢呢吃油腻的食物，喜欢呢吃肉，还喜欢呢抽烟喝酒。这几条呢，任何一条都足以导致痰湿，更何况呢，他都有。在开始调治的时候呢，首先就要求他断奶，然后呢，在家里炒菜的时候呢，油要少放。比如呢，之前呢炒菜用1勺油，现在呢放半勺。接下来呢，用了2个药来帮助呢化痰，一个呢是我们说过的二陈丸，一个呢是气管液丸，都是呢按最大剂量服。同仁堂的二陈丸每天4袋，气管液丸呢每天60粒，加上呢生活习惯的适当调整呢，3、4周的时间呢，脉象上痰的那种滑象就明显减轻了。但是呢，湿的乳象呢仍然很明显，而且呢，主齿部脉呢变得沉弱无力。后来呢，我再追问了一下呢，发现这位老爷子除了喜欢吃上面那些好吃的之外呢，特别爱喝浓茶。他的这种生活方式呢，长期喝浓茶可能会带来2个问题。一个呢是他每天需要喝很多的水，另一个呢是喝茶太浓容易导致失眠。这位老爷子呢就是这样，一方面呢长期大量的喝茶呢，让他的身体里呢积累了很多湿血，另一方面呢，他每天晚上呢都得2、3点才能入睡，因此呢在持续消耗着肾精。现在呢痰已经减轻了，但是湿血呢仍然很明显，肾精呢也不足，所以呢就把二陈丸去掉了，换成了补益滋生丸和6味地黄丸，以健脾补肾祛湿为主。同时呢，告诉病人茶叶的量呢要减少，不要再喝那么多浓茶了。而且呢，晚饭过后最好就不要再喝茶了。这样呢，晚上一旦空了，就能马上睡觉，争取呢12点前就能上床。大概呢治疗了1个月左右呢，身体的湿气问题呢也得到了很大的改善。这个时候呢，剩下的就是要进行健脾补肾、助正气了。主要就是吃呢补益滋生和健大补丸。老爷子开始的时候呢，走几步路呢就累得直喘，但随着身体越来越强壮呢，他国庆节期间呢，在附近的公园溜达2圈呢都不觉得累，大概呢有5公里的样子。看起来呢，一切呢都很完美，对吧？别着急，在整个调治过程中呢，出现过2次比较大的反复，每次呢都和饮食有关。原来呢，这个老爷子是位国企的部门领导，经常呢有人请，一出去的时候呢，少则3、5天，多呢就是7、8天，在外面呢吃住，条件呢都还比较好。意思呢就是每天呢都是各种鸡鸭鱼肉、海鲜美酒。你想，这老爷子本来呢就好这口，现在有人一劝呢，就直接放开了，结果呢就是撒开了吃。那些已经很长时间没看见的痰湿呢，一下子就回来了。痰湿呢一重，就刚才就又开始喘了。这个时候呢，就需要按之前的方法先化痰，然后祛湿，
最后呢健脾补肾，再重来一遍。不过呢这次反复的不厉害，大概呢1-2周呢就完全平复了，也没有呢特别痛苦。第二次复发呢就在今年9月份，当时呢他在外面大吃大喝了1周，这次呢还增加了一些活动，晚上呢陪着老伴去看演唱会去了。结果呢在回家的路上淋了雨，受了风寒，喘就又复发了。而且呢这次的痰呢特别粘稠，好难吐出来。这种内痰外寒内外交攻的情况呢，对喘是最不利的。所幸的是呢，经过前面几个月的调治呢，老爷子的身体呢已经打下了一些底子了，病情呢并没有恶化。先是呢用感冒灵颗粒呢解表，然后呢把气管炎丸的量增加到了每天90粒，再用呢鲜竹粒化化痰，很快呢病情就稳定下来，也不喘了，痰也慢慢的变少了。从这个案例呢，我们就能看出来，哮喘这个毛病呢是一个长期慢性的问题，需要呢做好持久战的准备。患者呢体内往往有痰湿和气虚的基础，所以呢遇到外界一点风吹草动呢就容易发病。在发病的时候呢，像麻杏石甘、蒲公英、黄芩之类的清肺热药和瓜蒌、贝母之类的化痰药呢都可以用。这一点呢大家可以参考我们的咳嗽如何治疗那期里的视频。如果病情不太严重，中成药方面呢，同仁堂的气管炎丸呢是个不错的药。接下来呢，病情缓解下来之后呢，可以根据身体气虚的部位呢，选择相应的药物呢来进行治疗。通常呢，肺气、脾气不足的话，用补益之参或者是生灵白术都可以。如果是肾虚为主呢，桂附地黄、金匮肾气以及蛤蚧大补呢，都是不错的药。好了，今天的内容呢比较多，我们先介绍了案例学习的好处，它呢能帮助我们更深入的认识问题，更好的掌握核心知识点，而且呢还可以帮助我们把学过的知识呢活化了，更灵活的呢应用到实践当中。最重要的是呢，案例学习可以帮助我们扩展呢所学的知识，这点呢我们可以在后续当中呢慢慢的体会。然后呢我们一起学习了几个案例，其中呢包括麻杏石甘汤治疗外感热病的2个案例。我们了解了这张方子的应用要点，以及呢在何种情况下呢可以使用。然后呢看了一个外感咳嗽的案例，可以和之前讲过的气虚外感的小朋友对照一下，看看虚性的咳嗽和实性的咳嗽呢在表现上有什么不同，在治疗上呢有什么差异。最后呢我们讲了一个慢性哮喘的案例，了解到呢这个病呢在不同的阶段呢调治的重点是什么，以及常用的中成药呢有哪些。最后呢我们把今天的视频做个小结。外感热病呢湿邪为主，皆有轻微的发热呢就可以用霍普夏苓汤。麻杏石甘汤的应用场景是外感热病，热象明显，没有呢恶寒，或者呢恶寒很轻，有汗不是干烧，舌头呢红，右冲脉呢滑数。注意呢单从的清热呢容易导致呢湿邪凝滞，患者呢见湿邪的时候呢可以加苍术等燥湿的药，同时呢湿膏用量大的时候呢也要防止其凝滞的作用，可以加呢蒲公英进行清散。肾气是不是充足呢直接决定的疾病的病史，不断加强的邪气呢是导致生病的直接原因。治疗咳嗽的时候呢，祛邪呢通常比止咳呢更重要。在外感病的调治过程当中呢，休息和保暖非常重要。我们在治疗的同时呢，要根据患者的病情呢，嘱咐他呢调整饮食、作息时间。治疗的时候呢，针对患者的主诉治疗是一方面，但更重要的是呢，要发现患者生病的根源，帮助他呢把这些根源性的问题呢扫清了，病呢才能真正的治好。肺气、脾气不足的话呢，我们用补益之参或者是生灵白术。肾虚为主，我们用桂附地黄或者金匮肾气，也可以是呢蛤蚧大补。好了，今天的内容呢我们就说到这里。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呢对你有帮助，
记得呢点赞订阅，并分享给更多的朋友。本期视频内容呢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谢谢。